大家知道啊，就是之前我做了一个实验呢，失败了，有点被坑了。就是说那个我不是弄了一个空调嘛，但这个空调呢，就是说在天热的时候啊，用了1-2个小时，这个车内只降了个1-2度，所以意义不大。但是我感觉有另外一种感觉什么呢？就是我在调试空调的时候啊，它这个冷风直接吹在我脸上还是蛮舒服的。那就像现在这样啊，就是说即使是外面再热30多度，就是我车内现在有30多度，33、34度，然后它吹出来的风它是22度的，哎，只要这个风对着我吹呢，就感觉蛮舒服的。你说这里靠一下睡一觉也不是不可以的，但是如果没有这个凉风，你要直接一个风扇30多度的风吹过来，可能就没这么舒服了。所以我在想啊，它这个就是制冷量不够啊，导致了它没办法给整个车降温，因为它200多瓦确实太小了嘛。但是我在想，它如果吹在身上，这种感觉哈，就是我不要求你整体车内降温，但是你给我的体感要舒服一点啊，像吹着要舒服一点。所以我们可以研究一下，就是用这个风直接打到身上，然后躺着睡觉能不能舒服一点？因为毕竟它这个200多瓦的这个功率还是很诱人的，对吧？就像我随便一个电池嘛，几个300的电池、200的电池都可以用一宿啊，7-8个小时没问题。这种还是很有诱惑力的。如果600的锂电就可以用个，是吧？几个晚上啊，甚至白天的时候呢，哪怕你太阳再热，像我那个拖挂房车那个800瓦的那个太阳能发电就够它制冷用了，是吧？哪怕你车里再热，我就敞门敞窗，然后只要这个冷风吹到我身上舒服，对吧？它也起到一个就是能让你的体感会舒服一点。所以我现在想了一个东西啊，看能不能就是让这个风和这个风扇结合一下啊。风扇呢，因为它这个风直接打出来可能力道不是很大，然后把这个让它风扇让它呢打到这个风扇的后面，既然买回来了嘛，是吧？就得让它发挥它的价值，你看对不对？哎，然后现在我把这风扇打开，你看这样吹我哈，和这样吹我，你看明显2种感觉嘛，对吧？所以效果是有的啊。这样吹是热风，看到没？如果把它拿过来呢，哎，这样吹就是凉风，所以效果肯定是有的。只要把它让它吹在身上舒服就行了。所以我感觉我这个思路是对的，只要能解决晚上睡觉这个温度，也是一大进步。我看看啊，我把风扇放在哪儿？放那儿不够长，放在这个位置，是不是？好，这个收一下。哎呀，躺一下试试。风扇打开。体感是舒服的，这样能吹到我上。近一点，近一点。其实甚至是我不让他摇头，对吧？没浪费。凉风都过来了，这样呢，它这个风吹到我这儿的那个温度就低一些了，是吧？不要离我太远。我这还可以加大档位，它这凉风就一点都没浪费了，对，它这凉风就完全被我的风扇给打回来了，打散了，这个风是很凉爽的。如果把它拿开呢，拿开这风就不对了。这个还是有质的区别的。这样的话，好处是什么呢？就是即使你这个车内很热啊，甚至车内温度跟外面差不多，但是它的风打到你的脸上，打到你的身上，尤其打到脸上非常舒服啊。这样的话也起到一个你能提高你舒适度这个什么东西。说白了，再怎么样，它要比那空调扇要靠谱多了，对不对？起码它出来的是22度的冷风啊，是不是啊？这个还是很诱人的。好了，今天的试验呢，我感觉还算成功的啊。虽然这个空调它不能整个空间这个降温，但是它再通过风扇局部降温，这个是没问题的。而且它打到脸上确实也很舒服，绝对能起到降温的作用。之前我也说过了，就是它虽然不能把这整个车降温，但是你在打开制冷的时候啊，你对着管直接对着自己吹的时候啊，就是你能在车里待得住。如果没有这个冷气吹着你的头，吹你的身上，你可能就待不住了。它可能这样降温也有一个好处。后边呢，我还不断的找到其他的方法。其实岛主这么多实验呢，或者是很多小伙伴说这个肯定交智商税了，
你只有通过这种实验，不断的就是做这种实验，这种尝试，你才能找到怎么样才能就是房车制冷空调用这个空调无忧怎么能做到？其实都得自己去想，自己去琢磨最后找到一个适合自己的一个能源方案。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支持。喜欢房车生活的小伙伴也可以关注一下我的微信公众号小蜗牛在囧途，那里面有很多房车的营地分享包括房车法规还有一些房车技术方面的分享，里面也有私人微信加入微信公众号回复微信2个字，我的微信就自动推送给你了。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支持，我是岛主，一直在路上，拜拜。